欢迎来到火锅海岛，您可以任选其中的服饰进行搭配，一起来感受我们火锅岛的夏日风俗。请，我夏天我就穿这个。好嘞。Good。如此炎炎夏日，带大家带来清凉一下吧。我们准备一个刨冰机，大家可以自己尝试制作。哦，怎么样？哇哦，嗯，哎，不错呀。所以呢，你是第一个吃螃蟹的人，然后就大家后面就排队了。哎，前面那老同志快点，后面都排队了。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再加点东西啊。哦，你这是你们要尝一下吗？啊，一般夏天你们会有什么避暑的方法吗？吃，太平常了。那也是最容易的。以前拍戏的时候，很多人都喝那个小玻璃瓶的那个东西。那个有一个身体的那个喷的很凉的那个，就是很热的时候你喷了，身上会自动发凉。背部这个位置，连一根管，然后到头盔里面。嗯，我上车之前我就浇了两个冰的水，啊，浇上去我就上车了。还没等发车呢，这水都热了。然后我们这边看到这一些我们的椰子，欢迎各位来到24小时限时编舞站。在地球最后的夜晚。8 and 1 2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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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想一下。这个二小时是我最累的一天，我真的已经灵魂出窍了。It was a nightmare. 24小时这个阶段是最辛苦的，而且是最考验大家的这个体力跟头脑风暴的部分，所以很期待。开始吧！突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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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多想法跟音乐的配合都特别的好，没想到把这一点用得这么好，真的很好，我给的是满分。他们一直在挑战新的东西，我觉得这本身这件事情就很突破了，所以你们把掌声送给你们自己吧。 Great job, great job. 每个人单拿出来都是很有自己特点，但是能在这个作品里面彼此都捏合在一起，我觉得这点很厉害。我很喜欢没有太多的很过度用猛的一个东西，但是是该给力的时候给力，柔软的时候柔软。所有人在欣赏一个故事的同时还融入了自己的故事，我特别喜欢，所以我打了100分。你们全员晋级。这谁做的？韩小胖鸭脖。韩小胖，韩小胖。鸭脖是我吗？鸭脖是你。不知道应该。哎，对。那乌斯拉，你是我。好，下一组做准备。给我加油！潜水艇哦，潜水艇爱情故事，对对对对。走，我们去下一个。这边代表未来。这个我也想 UFO， 我把他们收走了。这个，突然 UFO 飞过，突然飞过来一个 UFO， 把这些全收走了。这是停机坪，那可以有飞机吗？把这全收走了。一个外星人，然后里面有舱，就是一个潜水艇，然后降落下来，然后把他们都给带走了，把这全收走了。这个是不是这个原意说白的人是浪漫的故事？对对。
然后复活之后呢，这个宇宙就要又要毁灭了，他们要坐这个飞机再离开，把这全收走了。这个这个不够吃了。这个倒比飞机简单多了。被阻止了。好，那就这样。好 ，OK。好，咱们下一个场景再想想 UFO。这边。这个我已经想好了，来了 UFO。把这全收走，兄弟们，全员晋级。这谁做的？韩小胖，鸭脖。韩小胖，韩小胖。鸭脖是我吗？鸭脖是你。我是冯鸭脖。是吧？应该。啊，对。那乌斯拉，提起收网。好，下一组做准备。给我下去了。可以看看这个答案。哒哒哒哒，这种。哦，我有一个特别神招，我们所有人都做不出。但是这个快的，你听一下。对，那个是哒哒哒哒哒，很快。这个呢？这也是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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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卡怕，就卡怕。我们。找一个人戴，我们戴着耳机试，我觉得是吧？对对，要戴耳机试可以。这看上去我们三个有点雷同。对对对对，我们可以卡碎一点。啊，对对对。每人一轮，然后不限不限时间，不限时间，每人一轮，不限时间。陆队长，您承认出处吗？因为看的是个人，你们不是想要红毛巾吗？那再多歇多歇会儿。嗯，谢谢。Really, Captain? Hi. Hi, こんにちは. Captain Boo. Captain Boo. かっこいい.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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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ol, cool. Cool. Yes. すごい、すごい。Nobody. Why you can sing this song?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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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ve never used this. Let's hear what they say. Just translate in English. It's the other side. Oh yeah. No. Oh, so it's here. This is for me. This is so hard to like.Listen to people. Abby, 你们是下一个吗 ？Somebody. Yeah, good luck. Good luck, son. 加油。